할렐루야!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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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환영回家团圆! 환영回家团圆了! 我们一起欢喜的在神的殿中来敬拜他， 我们一起站立在神的面前， 跟你们的左右， 我们拱手不握手， 说， 看见你真好！ 我们一同攻读一段经文来预备我们的心， 这段经文在诗篇98篇4到6节， 我们齐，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欢乐，要发起大声欢呼歌颂，要用琴歌颂耶和华，用琴和诗歌的声音歌颂他，用号和脚声在大君王耶和华面前欢呼。 用号和脚声在大君王耶和华面前欢呼，我们一起大声欢呼颂赞我们的神。是的，主啊，求你开启我们的眼，让我们看见你奇妙的作为。展开我的眼，看见你奇妙的作为，你将水变成就是无边有，你是永远。 做新事一生，再一次坚固我的心，相信你丰盛的恩典，深知主你永远与我同在，一生你有生机随着我。 信心地走向未来道路，靠着恳切祷告，靠着神明能力，奇妙事必定要成就。 是必定要成就。
的事，新的事将要成就了。你是做新事的神，我要向你唱新歌，恩典怜悯每天都是新的，新旧新平淡每天要赐下。 One, two, three, four。 你是做新事的神，我要向你唱新歌，就是我们是你的儿女，谢谢主。主，你是圣洁公义信实不改变的主，在教会里我心得着医治，生命得以改变。主啊，我要更深的寻求你，更深的经历你，让我的生命更多的像你。生命舞台，独自一人与你同在。
人群渐渐离开，真诚前来屈膝敬拜。我愿放下自己，生命交托给教会，你的教会照亮。
对主说，你的教会。